美国加州大学戴维斯分校荣誉校长方德厚教授最近应邀来台参与学术活动，戴大学特别把握机会邀请方教授立校演讲。由教长陈美玲、何伟珍讲座教授、生科系系主任李世杰等人的陪同下，进行教学经验的交流，并且参观戴大学生科系师生研究的成果。这次来讲的时候，会讲到有关于这个生物科学家里面给有一些的生物学上有一些的迷思，然后特别是针对一些的非生物学的这个学者，然后来做一些这个演讲。那他这个演讲的风范，这个风很好哈。他是一个这个大师级的一个这个学者啊，那这个具有这个国际的一个知名度。那么我想这个是在我们学校的一个特色上来讲的话，因为我们学校有想要发展这个国际化，那么我们学校的老师也大部分具有这样的一个国际化的一个背景，那所以透过这些的这个网络，我们也会陆续邀请这些的这个国际化的这个大师，已经属于国际级的大师来这边做演讲。促成这次演讲的生科系李世杰主任是美国加州大学戴维斯分校的毕业校友。主任在校友会聚会中得知方教授应邀到台大讲授未来领袖的生物学课程，就决定一定要利用方教授来台的机会，邀请他到戴大学来演讲。Good morning, Professor. Welcome to Dai University. We all know that biology is closely related to our life and society. So could you please give some advice to Dai University regarding the biology education? There are lots of things that people in today's society should learn and know.教授是说呢，就是现在就是在世界上就是有很多学生，他们需要学到有关生物科技的东西很多，包括像是基因学啊，或是有机品，或是有机农业之类这方面，所以这是非常重要，就是而且是很重要的议题，去教导一些就是非专业就是生命科学类的同学还有人们，就是这一方面相关的知识。我对这样的初体验呢，就是非常的。有国际观，因为毕竟是从国外回来的，就是知名学者，而且就是听说，就是我们那个 professor 是从就是很有名的大学出来的教授，所以呢，能够从这么有名的学者当中，身上学到很多就是有关生命科学上的领域是非常难得的。就读英美语文学系四年级，同时担任校内英语主播的林维君同学表示。学校邀请国际知名专家到校分享经验，能提升学生的国际观，也让学生有机会增进语言的听说能力。李主任指出，方德厚教授是国际间享有盛誉的学者，这次很荣幸可以邀请他到戴大学来演讲，相信能带给师生很多的启发，加速学校和世界的接轨。戴人新闻刘新孝、李冠妹采访报道。